河南讨薪女工周秀云被山西太原龙城警察打死事件引起大陆各界关注。日前，大陆十多名律师发表联署声明，质疑当局批捕警察的罪名避重就轻，呼吁依法严惩行凶者。去年12月13号，河南农民工王奎林等十多人前往山西太原龙瑞苑工地讨薪，与保安发生口角。龙城派出所警察到场后，对王奎林的母亲周秀云辱骂殴打，导致他不治身亡。12月30号，涉案警察被太原当地检察院以涉嫌滥用职权的罪名批捕。1月2号，大陆16位律师发表联署声明，质疑检察院指控的罪名太轻，是袒护犯罪，要求严惩故意伤害致人死亡的太原警察。这怎么叫滥用职权呢？那都是好轻的罪啊，我觉得这个是故意杀人的，你明知道你这样搞下去人会死，但是我放任你死亡结果的发生，他们这就属于这种的。声明说，滥用职权罪属于渎职犯罪，法定最高刑是十年，而故意伤害手段残忍或者致人死亡的最高刑是死刑。参加联署的律师认为，当局以滥用职权的名义抓捕警察，无异于明抓暗报。中国呢，对公权犯罪的案件，在刑法的量刑上是非常轻微的。根据我们的经验，有很多这种光天化日之下这种违法犯罪，他们就是敢于赤裸裸的颠倒黑白。如果没有这些图像的一些东西啊，他们不可能承认的。周秀云的儿子王奎林在微博上透露，他们已经决定对他母亲的遗体进行尸检鉴定，家属已经把申请提交到相关检察院。他希望当局能给家属一个公正的答复。新唐人记者田静、舒灿采访报道。